星际游戏策划的逆袭。第一章，意外的穿越。燕雪洲，一名普通的游戏策划，正忙着为新游戏的发布做最后的准备。突然，一道闪电劈下，整个房间的电源瞬间断开。他感到一阵眩晕，眼前一黑，当他再度睁开眼睛时，却发现自己身处于一个陌生的星际世界。这个世界充满了各式各样的机甲和高科技设备，燕雪洲心中一惊，意识到自己已经穿越到了科幻小说中的星际世界。这里的主流游戏几乎都是以战斗为主的对抗类游戏，让燕雪洲感到十分不安。我不能只待在这里等死。他暗自决定，既然来到这个世界，就必须要找到生存之道。第二章，创建新游戏。燕雪洲仔细观察周围的环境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他发现这里的居民对于机甲和战斗游戏似乎已经感到厌倦，开始渴望一些轻松的娱乐。这让他灵光一闪，决定要从冷门的休闲游戏入手。于是，他开始着手设计一款名为《小鸡快跑》的跑酷游戏。游戏中，玩家将控制一只可爱的小鸡，穿越各种障碍，收集食物，挑战自我，轻松愉悦的玩法立刻吸引了不少玩家的注意。不久后，这款游戏便如一阵旋风般席卷整个星际网络，迅速成为热门作品。燕雪洲看着玩家们的欢笑，心中充满了成就感。第三章，休闲游戏的崛起。成功的小鸡快跑让燕雪洲充满信心，接下来他继续推出一系列轻松有趣的休闲游戏，包括单机旅游游戏旅程，让玩家足不出户便能欣赏华夏的大好河山，还有偶像养成游戏星光之路，玩家可以创建自己的偶像，体验成名的快感。这些游戏不仅好评如潮，还在各种游戏大奖中获得了丰厚的奖励，燕雪洲的名声逐渐在星际游戏界传开。他开始受到各大媒体的专访，分享自己的设计理念和创作过程。休闲游戏并不比战斗游戏差，甚至能为玩家带来更丰富的情感体验。燕雪洲在一次专访中强调道。第四章，挑战与变革。随着燕雪洲的成功，传统的战斗游戏公司感到威胁，开始对他进行各种打压和抨击。某些游戏公司甚至派人暗中打探燕雪洲的创作理念，企图模仿他的成功。但燕雪洲并不担心，他知道这样的行为只会激发更多创意。他开始尝试更为多元化的游戏类型，推出异世界恋爱游戏、星际恋曲以及全息美食游戏《食神来袭》，让玩家在游戏中体验不同的生活。随着游戏数量的增加，燕雪洲的公司变得越来越强大，游戏产业的格局也因此发生了改变。第五章，全息游戏的未来。随着科技的进步，全息游戏开始成为主流，燕雪洲看到了其中的潜力，决定将自己的游戏进行全息化改造。他和团队共同努力，将之前的成功游戏转化为全息版本，让玩家能够更加身临其境的体验游戏。在全息游戏的发布会上，燕雪洲展示了全息版本的《小鸡快跑》。玩家不再只是坐在屏幕前，而是可以亲自进入小鸡的世界，感受每一次的跳跃和挑战。这样的体验让玩家惊叹不已，展会上的反响空前热烈。这才是真正的游戏。一位玩家兴奋地说。第六章，业界的动荡。然而，随着燕雪洲在游戏界的崛起，竞争对手却开始不满。某些公司联手对他进行攻击，试图破坏他在星际游戏界的影响力。燕雪洲的公司也因此遭受了一些负面的报道，让玩家们开始对他产生质疑。面对这样的挑战，燕雪洲并没有选择退缩，而是更加努力地改善游戏品质，并且加强与玩家之间的沟通。他在社交媒体上主动回应玩家的意见，并公开展示游戏的开发过程，让玩家们感受到他的诚意和热情。我们会在这条路上走得更远，我们的目标是创造出真正能打动人心的游戏。燕雪洲在一次玩家见面会上信心满满地说道。第七章，新的转机。在一次业界交流会上，燕雪洲结识了一位有名的全息游戏技术专家。他们深入讨论后，专家对燕雪洲的游戏理念表示赞赏，并提出了希望能与燕雪洲合作开发一款全新的全息游戏。这个提议让燕雪洲兴奋不已，他们共同决定创建一个名为《星际奇幻》的全息冒险游戏。这款游戏将融合冒险、解谜和角色扮演等多种元素，让玩家可以在全息世界中自由探索。
随着项目的推进，燕雪舟和他的团队也逐渐吸引了更多的投资者和媒体关注。这款游戏的前景越发明朗。第八章，重塑行业。星际奇幻正式发布后，立即引起了广泛的关注。这款游戏不仅画面精美，玩法也十分多样化，玩家可以在其中体验到角色成长的快感和冒险的刺激。游戏上线后，玩家们的反馈热烈，纷纷在社交媒体上分享自己的游玩经历，为游戏的成功推波助澜。燕雪舟的名声因此再度攀升，成为了星际游戏界的新宠儿。面对这一切，燕雪舟始终保持着谦逊，他知道自己能够取得如此成就，除了自己的努力，还得益于团队的支持和玩家的信任。第九章，业界的共赢。随着游戏的成功，燕雪舟也开始倡导业界的合作与共赢。他在社交媒体上发起了一个星际创意联盟，邀请各大游戏公司和设计师共同参与，分享资源和创意，携手推动星际游戏的发展。只有携手合作，才能够在这个快速变化的行业中立于不败之地。燕雪舟在联盟成立大会上说道。这个倡议受到了业界的广泛支持，许多公司纷纷加入，开始共同开发新游戏，创造更多的游戏体验，为玩家们带来更丰富的选择。第十章，未来的愿景。在经过数年的努力，燕雪舟的公司已经成为了星际游戏界的一股重要力量。它不仅成功地推动了休闲游戏的兴起，还重塑了星际游戏的发展格局。燕雪舟的野心并未止步于此，他希望能够开发出一款真正的全息游戏平台，让每一位玩家都能够参与到游戏的创造中来，实现自己的游戏梦想。未来的游戏世界将会是无限的，我希望能够用我的力量，创造出一个更美好的游戏环境。燕雪舟对未来充满了期待。第十一章，探索无限的可能。随着技术的进步，全息游戏的潜力越来越大。燕雪舟和他的团队开始探索人工智能和虚拟现实技术的结合，计划推出一款全新的游戏体验。这款游戏将允许玩家自定义角色，并与其他玩家一起共同冒险，创造属于自己的故事。燕雪舟希望这样的游戏能够真正打破现有的游戏边界，让玩家们在虚拟世界中找到属于自己的位置。每个玩家都是游戏世界的一部分，我希望能够给他们创造的空间。燕雪舟说道。第十二章，结语。在这个充满无限可能的星际世界里，燕雪舟的故事仍在继续。他坚信，游戏不仅仅是娱乐，更是一种生活的方式，一种情感的寄托。未来，他将持续努力，推动星际游戏的发展，让每一位玩家都能在游戏中找到自己的乐趣与梦想。随着《星际奇幻》的成功，燕雪舟的名声越发响亮。他也开始思考更大的目标，计划着将自己的创意拓展到其他领域，探索更多的可能性。在这片星际海洋中，燕雪舟的冒险才刚刚开始，未来的旅程充满期待，让我们一起见证这位游戏策划的逆袭之路。